紧急消息啊，兄弟们，紧急消息！今天是2024年4月5号晚上啊，有一个暴风珠子限时配信啊，冠军铁盘光啊，领取限时冠军铁盘光，截止时间4月5号到4月9号，也就是说只有4-5天的时间可以领啊。看到这条消息的小伙伴们，赶紧领一下这个冠军铁盘光啊，不是，是冠军铁臂膀。塔罗队烧饼赛欧洲锦标赛6V 铁臂膀，然后配信码的话我放在画面上方啊， FAKE0UTEUEC 啊，玩家可以在菜单选择宝可入口站神秘礼物，通过序列号密语接收并输入兑换码即可领取宝可梦。哦，这个冠军铁盘钢等级50级啊，球种贵重球，钛金水属性啊，这个有点牛逼啊，选个钛金水的啊，不愧是冠军的铁盘光，水盘光。努力值极其诡异，兄弟们，这努力值是多边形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六边形的这个努力值非常的猛，是一个特防型的啊，肯定是有讲究的，这个肯定是很烧的一个东西。持有道具突击背心，性格爽朗，招式吸取拳，福特替换，疯狂福特，还有这个什么机长奇袭啊。看到视频的小伙伴们不要忘记领取了啊！我们这个加班一下，好了，我赶紧撤退，饭都还没有吃啊，我赶紧去吃了，兄弟们拜拜啊！大朋友们、小朋友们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